每个企业都跟我们的生命一样，我们会在生意上感到绝望、迷失，或者是太多选择。当然，我们会走到成功的道路上。每逢星期一到星期五上午10点和下午3点，我们都会邀请 Singapore Excellent Award 的得主上我们的节目，跟我们分享他们的心路旅程，还有他们的成功的道路。这个节目是由 Singapore Enrich Group 荣誉呈现。你好，我是阿宝，非常感谢你们收看这一期的封面人。我今天来到直播室哦，是一位女强人。这位女强人呢，在闲聊的时候就觉得很可爱哦。我就刚才就闲问之下，就是说，哎，你会服务其他的顾客吗？她就跟我说了，母公司给我的工作我都做不完了，哪有时间啊？所以今天非常开心哦，马上把今天的嘉宾 Grace 邀请来直播室。你好 ，Grace。你好。希望刚才那个对话我是认真的，你知道吗？当我听到的时候说，哎。很多时候，很多老板可能讲这番话的时候，就觉得说他很骄傲，也就觉得啊，听的时候有些时候对不起，听的时候蛮刺耳的。但从你嘴巴听出来的时候，觉得哎，好有诚意的一番话哦。就觉得说真的是工作真的是做不完哦，就是母公司给的工作真的做不完哦。所以这是一件可喜可贺的事情，对不对？也是蛮有压力的啦，压力的，对、啊。是我当然了解哈。Grace 是来自 GCS Engineering Services Private Limited 的执行董事、哦、所以 Grace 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 GCS Engineering Services Private Limited 是负责一些什么样的业务呢？我们是基本上是基保船务业的承包商、嗯、OK， 我们是负责一些就是说专门是做那个钢铁制造、嗯、组装管道装配等等的工作，就是海事业，只要是船跟船有关系的东西全部都会负责在里面就可以了。对对对。啊 ,Grace 啊，我想问你哦，身为一个女人在一个男人比较多的一个环境里面，你知道吗？船厂都是男人到玩哦。我可以这样讲吧、可能100个里面你才找到一个女生而已，对不对？或是2个女生而已。这句话好多人问我。像为什么你会想入这一行呢？其实入这一行我本身也没有想过，其实是被人家骗进去的。那不行，这么讲有关联的是因为我是做那个人力资源。 OK， 让我搞懂一下、哦、人力资源是 manpower 嘛，对不 对， 对， manpower 跟 ship repair 维修船有什么关系啊，这位大姐？基本上没有什么关系，只是说因为我是负责很多顾客、帮他们整理他们的人力资源，是就是说他们在某一程度上缺少什么样 的员工或执行人员，我们的责任就跟他人员配备、哦、人员配备，这样就是在认识了很多厂家在3年多前的机缘巧合下、嗯、都认识了我这位股东，然后就邀请我、要不要一起合作，好吧，就是这样，真的 啊就这样懵懵懂懂的情况下就进去这个行业里面了。嗯，之前从事这个人力资源这生意有多少年的经验？有10多年。10多年，对，常言道哦，男怕入错行，你怕嫁错郎，你舍得放下10多年的经验然后进来一个新的环境新的生意？那不是这么讲、uh-huh. 因为我的工作基本上是团队的工作，是也是要有一良好的管理制度、oh, 那也就是一个系统
是，那就是你专行的地方哦。对，当然人员要怎么样配备，那我怎么样在分配他们的工作下，那是我的强项。因为你可能不会维修，你可能不需要到油厂现场去做哦。不过你是幕后那一个调兵遣将的那个专人，那才重要的哦。那是要跟我的合作伙伴有紧密的合作。合作伙伴是负责些什么呢？他是我的工程管理，负责整个工程，确保就是定时，确保定时，从招标到完工，一切的有关整个工程的进度，他都要负责。公司现在有多少个团，多少员工呢？目前有百多位。百多位啊，之前刚开始呢，又有几位呢？我们刚开始的时候就有十多位。哇，十多位到现在百多位，可以说是多过十倍的增长哈。员工这方面。对，因为我们做船务业，基本上是人力比较多的一个行业。就是人以人为本的行业。这样我想问你一下哦 ，Grace， 这个问题其实我问过蛮多企业家的。是来到建筑业的企业家都会问这个问题，那就是哦，现在政府哦在就是鼓励大家就是提升我们的生产能力啊，就是可以机械化，如果可以的话，少用人工哦。但是你看你刚才所讲过了，我们在处于的行业呢，是人工最需要的一个领域里面哦。对，可以说是人工其实是没有办法被机械来取代的哦。可以这么讲，因为我们的工程是要亲力亲为，亲为去做。所以我想问一下 Grace， 在这样的情况下，现在新加坡越来越难请到一些员工哦，这样会对生意会有任何的影响吗？这是有一定的程度，是。所以我们也时常跟我们的客户所提出一些建议，就是说，也许能够就是走一些自动化啊，也有办法吗？当然，就是说，好像说在焊工吧。嗯嗯。假如我们的机器走自动化，那么我们就可以用很多本地人。啊，对对对。因为他们不需要太多劳力。是是是。整个机器的话，就是说需要一个人负责，一个人就这样。只要一个人做，要按操作而已哦，确保那个整个运作是顺畅就可以了哦。也是可以这样讲，对，人力这方面就不用那么多，就是说要提升生产力。是，所以你看哦，这是一个解释的一个问题，是很多企业家所面对的一个挑战哦。对，人力这一块的东西哦，然后刚才也说过了，因为 Grace 呢，他的专长呢就是在哪里呢？就是在调兵遣将哦，就是在做幕后的策划 planning 这一块嘛。是你最专长的一样东西。你入行已经三年了，这个行业里面，到目前为止有没有什么样的挑战呢？除了就是调兵点将这一块之外，那目前虽然我们公司成立三年多，我们也成功的几样项目，就是说我们目前刚刚完成一个工程，它是一个半潜式的生活平台，它是有500个床位的住宿，就是在海上，什么叫做海上的 hotel 哦，真的、啊，对，我们可以去住一下吗？那是我还没有看过的，那是我们的这几年来的专长，专长啊，当然，哇，其实也蛮特别，蛮厉害的哈、哦。所以当时哦，一个女生有十多年的就是人力资源的生意的经验，然后现在投入这个维修船厂的生意哦。所以当时家人有没有给你什么的意见或看法或想法吗？哇，还是说啊，算了，就要冲啊，往前走就对了了。没有家人的一些，没有，就是说家人嘛，就是他们基本上都给一个精神支持啊，是，因为你所说大家都不明白这行业，是是是，包括我们今天哦，阿宝我也对这行业也很陌生，我们亲力去设计这个行业才能够就是说体验到这一种的工程是怎样做的，是怎么样的，
所以其实也不容易哈、哦。这一路走来，其实很多东西要学习跟练习的哈、哦。对，所以都真的是很多东西。对，但有没有给自己打算说接下来呢？公司有什么样的短期、中期、长期目标吗？短期的目标、嗯、对，就是说刚才我所说的，我们的工作都被排满了。但是总要有目标吧、除了排满之外、长期的目标当然我们继续满下去，不是，那不是，就是要把我们的公司提升到国、就是说国际水平去、哦、是以我们这些目前的公司格式、嗯、我们已经具备有独立可以需要国外、哦、承担独立的工程，哇、wow ！从采购、uh-huh、建设到完工，我们都能够独立的承担。恭喜恭喜！我想问一个，我可以激活一下吗？我很好奇的是，你们是你看一家新的公司哦，你们如何可以就是拿到呢吉宝集团的支持呢？让你们成为他们的 residential consultant 呢？就是说我所说嘛，就是说。感谢他们的支持，我知道他们给你们很大的支持，我只是好奇你们是如何说服他们，以什么东西打动了他们整个机构、哦、选择了你们成为他们的指定的承包商。因为做这个他做这个生活 品那个平台、嗯、在吉宝它是一个蛮就是做蛮注重的一个工程，是我的股东他在这方面很有经验、oh, okay. 很有经验，连在人事方面编排我们就被邀请进去、嗯、是了解了解、嗯、也因为这样的情况下所以你们就被邀请进去服务整个公司、哦、对，然后也是因为这样的情况下你们就一做到今天，当然呢因为你们的啊这大米饭班主、哦、为你们喂得太饱了，到你们现在其实你们现在手上的工作都可能都做不完了，那都蛮多的了。是这样讲，不过我们也要维持跟顾客建立一个关系。当然，那是一定的哈。好像我们公司不把每个工程当做一个项目，嗯哼，我们把每个工程当做一个建立关系的机会。哦，是哦，就是为何会这么说呢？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每一个工程我们拿到。从一开始如何编排工作、嗯、要很紧密的跟我们的顾客紧密的合作那是互动的，是整个工程是互动的，那我们要尽量的努力完成这工程，超越他们的期待和期望、啊、那是理所当然，那么他们的回报嘛，就是说他也期待跟我们一直合作下 去项目一直给我们做，曾经到做生不如做熟、哦、然后只要说价钱方面品质方面都说要保证的话就会持续合作下去、哦、因为他不需要担心，对对对，非常感谢真的你刚才跟我们分享这个重要的观念哦。想问一个问题，就是说从事了这个行业三年，公司也三年多了，然后当你们得知被提名然后得奖的时候有什么样的感觉吗？当时我把这一个奖项当作是个鼓励奖，是他在肯定我们的这三年来的工作跟工作的我们的业绩被肯定，嗯哼嗯，我有这个肯定之后啊，就是说我们一定要再创造另一个高峰，是对对，恭喜恭喜，这是自我挑战的另外一个境界、哦、对，达到的奖项它可能只是一个小小的里程碑而已，它可能是一本成绩册而已、嗯、就告诉说哎，你到目前为止做到怎样如何、哦、所以还是要往前发展往前学习跟成长的、哦、非常感谢 Grace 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这么多还有你宝贵的经验，谢谢你 Grace， 谢谢谢谢、是的，今天呢来到节目当中呢，那就是我们的、GCS Engineering Services Private Limited 负责人 Grace 哦，执行董事，然后这里呢跟我们讲了一个很重要的观念，我觉得说今天哦，他教会了我一样东西，那就是什么呢？每一个项目我不当作是项目来看待，我把它当作是我和我的顾客建立信赖感
良好关系的一个机会哦。所以如果我们每一个人呢都可以把每个机会每份工作都这样看待的话，我相信哦，人与人之间的合作关系会越来越好，生意呢也会蒸蒸日上哦。也在这边祝贺大家幸福快乐美满平安，我是阿宝，我们下一期再见。